许多人梦想进入外商公司，在就业市场中，每每外商释出职缺，就会迅速秒杀。根据1111人力银行调查，有53%上班族曾经向外商递出履历，平均较台商薪资高出20000元。我们当然就是希望今年能够大举招募我们的工程师的人才。那我们现在全台湾的这个公司的 size 大概是2000人，我们今年希望找600位。像我们这样的外商啊，因为已经是我们全球大概市占率就是80%，这是这个产业的这个领导者。我们这里自然在这个薪资上面，我们每一个员工基本的起薪大概在100万左右，就是工程师的人。那向往外商呢，有几个原因：第一个就是薪资，第二是福利，第三个是国际视野，那第四个呢就是出国的机会。职业军人的 Marco 曾到美国受训飞机保养，口语基础佳，退伍后进入外商担任品管，月薪54K。老板他不太会去用框架去框住你，你可以自己在工作上，你可以用你想要的方式去表达。在家办公还能带小孩，37岁的 Vicky 隐形工时长还因此引发身体不适。在产后的3个礼拜，公司就叫我出差到台中，那正值哺乳期间就是胀奶，所以就是也因为这样子去开刀。根据1111人力银行的外商专区，近30000笔外商职缺，建议有心投入的求职者应先评估企业文化是否适合，以免白白蹉跎职涯时程。